这是海龙王派来监视我的吧？他的虾兵蟹将全被我抓走了。发现一块好看的白玉珊瑚，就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吧。看看这个爬行痕迹，爬了半天才到这里。一只小海螺，哇，好肥呀！洗干净带回去。你看这肉都顶满壳了。这只海星的姿势好奇怪啊！你看，它把2只脚岔开，吸到石头上呀。还粘了个蛤蜊壳，带走吧。不仔细看，还真发现不了它。这里啊，发现一条搁浅的多宝鱼，它还不想走。这小蛮腰，石头底下又发现一只小章鱼，哟，这吸的还挺紧啊！你给我出来！章鱼腿虽然白，但是是个小短腿。沙滩上发现鼓包，一定要挖开看看。哟，是的了，一个小毛蛤蜊。这只螃蟹没藏好，天灵盖还露在外面呢。就这么轻易的暴露了自己的藏身之处。收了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黄不溜秋的哟！说着说着还呲水了呢，太好玩了！我还是第一次见这个东西呢。